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趣拍片，我是 Alex。首先，很抱歉，因为工作的原因，我们上一期拖更了。我们接下来会尽量回到之前的更新频率。不知不觉中，剪辑配乐的视频已经出到了第7期的内容。我们原本计划第8期的时候，也就是这期，和大家分享不同背景音乐之间的过渡，只是突如其来的变故和工作，这个计划往后推了。而这期的内容，我们将和大家分享一个我们一直很想做的事情，就是录制一些实用的音效，然后分享给大家。只是现在还没有开始这个计划，我们还在前期的策划中。接下来我们会说说这个自制的音效包会有哪些音效在里面。关于设备方面，我们将使用 Sound Devices 的 MixPre 3搭配罗德 NT-G5 这个组合去录制这些声音，而这些声音主要是围绕生活中的场景进行录制。我们计划解封后花费3星期或者4个星期的时间前往森林、海边、城市录制这些环境音效，之后也会在家里录制一些生活中的场景音效。在这个音效包的录制中，森林主题主要包含溪流、瀑布、风声、丛林鸟叫这一类的音效，还会有走路的脚步声，例如走路时接触到不同材质发出的声音，我们都会分别录制。除了这些之外，还会有以下这些音效。目前这些音效我们也还在补充，之后大家下载的时候会比目前提到的更加详细一些。第二个则是去往海边，录制海浪拍打礁石的声音、风声、海鸥、游艇、船这类的事物。我们将会去往之前无人机教学里面提到的 Sorrento 分别录制这些声音。然后是城市，我们尽可能的多花一些时间行走在城市之中，让这些音效丰富一些，像火车站、购物中心、建筑工地或是展厅都是计划中的一部分。最后是日常生活中我们会接触到的事物，这一部分主要是在家里进行录制。我们将通过不同的场景去录制不同的音效，例如电脑或者相机的使用场景，又或者在厨房做菜的场景。我们尽可能会去细化这些声音，例如拿相机举例子，它会包含快门的释放、按键的声音、屏幕的翻转、麦克风的插入和 HDMI 的插入。而以下画面展示中的内容都是可以扩展的，例如书本会有翻书、合上书本，书写的时候不同的笔接触不同的材质都会被我们收录，还有就是电脑、家用电器等等。大家如果有别的建议，也可以在这段时间给我们留言或者私信，通过大家一起的努力，让这个音效包丰富一些。我们也会收集大家的建议，一旦解封过后，我们就会去往这些地方进行录制。然后是这个音效包的特点，就是我们录制声音的同时也会记录这个场景。例如我们完成这个音效包后，大家点击下载，打开其中一个文件夹，你将会看到2个文件，一个是音频文件，而另一个则是录制这个音频的场景文件。这样大家就能清晰的知道这个声音究竟是在什么样的环境下录制的，这样有助于大家脑海里面形成图片记忆，对这些音效有更深的记忆，也能通过画面去判断这些音效是否符合自己使用的场景。这个周期可能会比较长，我们预计这些音效将会在10月份的时候和大家见面，而且这些音效大家都可以自由使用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欢迎点赞、转发并关注我们，这是我们最大的动力。下期内容我们将和大家分享不同背景音乐之间的过渡。最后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